因此现在在网络行销的时候，如果要让它做得好，所以必须要有客服体系。客服体系不是讲后面的，不是售后。以往其实5年前、10年前更早之前都是一直在讲售后。是。现在其实我觉得服务分成3个不同的阶段，售前、售中跟售前的服务、售中服务跟售的服务。售前就是你要想办法在客户来的时候，他有问题就及时去解决他，即使他没有下单，但是他是你很精准的潜在客户，他是有可能会买你产品的人。所以听起来，那授权服务也是一种沟通的方法，也是销售的技巧一部分嘛。这也是很重要的技巧。授权服务，假如拿在实体，就等于说，你来实体，我进到一家店面里面，我在看衣服，然后店员主动跑过来跟我介绍。但有很多店是店员可能就站在收银台，或者就不理他，他不会跟你介绍，你就自己看，然后到看一看，可能没兴趣，或者没有喜欢就走了。对你没有店员跟你很详细的去介绍，去说去帮你做穿搭搭配，甚至说这个衣服其实很适合你。大部分的店没有这样子，所以对，你会发现客户走进来走掉的几率非常高。因为我不理他，不鸟他，又不帮他，不让他明白这对他什么好处。没错。所以授权服务是在销售沟通过程当中第一步。对，这个对销售来说非常非常重要。你做到实体界也是一样不只是卖东西给他，要卖之前就让他必须很清楚去了解。所以今天业绩好 ，Top Sales 这异于一般的平凡 Sales 就在他有做授权服务。你知不知道我们以前怎么做授权服务？我看我们以前做授权服务跟你所讲的是一模一样的。他不理解，他不了解，他不明白。我们人际跟他说，我们成本当然很高了，不像网上丢到上面去，那个软体花点钱买了，那丢上去就比较简单轻松。那以前的年代，也包括现在如果你卖的东西不在网络上卖，在实体的上面要去卖，随便说了，卖汽车，他对汽车的一些功能不太理解，怎么办呢？一个上网去找，他上网找完之后，他来找你了。他要买东西的时候，你必须要善尽解说之责。让他能够理解这个车子是什么东西，让他清楚明白了之后，他比较会动心。一个是这样，所以作为一个授权服务，在实体界来讲，一个业务人员他必须要有丰富的专业常识，而且要很厉害，要跟得上时代，要比顾客还要更了解在一起所以有句话说，现在是个专业的时代吧，没有专业你就准备被淘汰。没错。实体界是基本的，这基本的basic 的，光这样还不够呢。像你买过车怎么样？有。你买到车子，他有没有给你试乘？有。不是那叫授权服务你也不知道好不好你不是说买了之后开之后才抱怨，对不对？所以他就给你试乘，对不对？那通常因为你试乘是怎么试乘？试乘有2种，一种在展示间里面坐进玩一玩，一种是带到户外去。你玩过哪一种？2种都玩过。2种都玩过。讲那个当时你买的车怎么样？有跟那个人买的吗？有试过试乘试驾过很多。对，试驾过一个嘛。对，你说有没有买？有的没有买，有的有买的。给我评价一下，你为什么会买？跟试乘有很大的关联吗？我觉得当然有很大的关联，因为怎么说客户体验。体验客户体验。所以现在也是一个体验的年代。体验的时代。所以其实我之前写过一篇文章，就专门在讲体验式行销。对，知道吗？如果今天客户来到你店里面，他没有试过，没有使用过，没有试吃过，他没有很大的诱因去刺激他，吸引他去买。他没信心了。他没有信心因为我根本就没有使用过，我根本就没有吃过的东西，我怎么知道这个好不好吃？我没有开过这台车，我怎么知道这台车开起来的感觉如何？因为我以后买这台车，我可能要开5年，甚至10年、20年。那我假如现在没有试乘过，没有体验过，我怎么知道这是不是我要的？这是很重要，因为很多东西你用看的跟你体验过是完全不一样的，所以体验式行销非常重要。这就是为什么你看现在像是卖很多 smartphone 的手机店，越来越多实体展示店，对不对？像苹果你讲他们厉害，讲白点说，他的手机真的有特别以外，就是他的那个什么经销店设立的非常 OK， 进去的话大家很嗨，很奇怪，为什么去到他店里面那一群
好像宗教般的信徒啊，发展都疯狂了。但到了一般的随便其他什么 S 牌啊，什么就好像真的差很多了。所以那个怎么样设计一个很好的体验空间给他，也是特别重要的。对，其实整个环境啊，当你进入他那家店里面，它整个空间感，整个里面你的产品，像车子啊，你放在那样子的空间感，你看到这样子的车，然后摸到它，实际坐到驾驶座里面去开它那种开出去那种感觉，其实它整个就是把你包装成一个非常美好的氛围。这个就是你买东西其中一个很重要的气氛。你知道吗？就是像我们在买东西，你为什么有一些餐厅吃饭，它墙上永远不挂钟，对，不会给你看，因为他就是希望你多在专心的、用心的，用心的去品尝食物，然后这样子，你搞到1点更多，但你一直讲看钟，一直看时间，他就说6点了，7点了，我要爬了，要闪了，你就在它里面比较消费的金额就比较小，所以这个也是很重要，就是整个空间啊，整个氛围啊，整个环境。当下为什么我们读书的时候说自己在家一直没办法专心念，可是你去图书馆到那个环境之下，你就可以很专心，因为大家都很安静啊，而且大家都在念书啊，你看到别人在念，你不念还怪怪的。所以我觉得氛围、环境这个跟体验事情，绝对是密不可分的。你实际要去体验它，要去进入到这个空间里面，然后去感受它，这个很重要。这个也是。在网络跟实体上都比较大的差别，因为网络上很多东西都是你要买回去，你才有办法实际体验。你在现场，你不可能在网络上摸你的荧幕，摸到还摸到这个衣服的布料好不好？你不可能，搞不好以后有可能5D 式的或者是体验式的那种空间，有可能目前还没有。你讲到这，我有点痛处。我很爱买东西，我老婆就常常念我，她每次买一大堆东西回来，他说：“为什么买那么多呢？就是在外面体验过，体验之后就买。体验之后稍微有点冲动的时候就失去一点点理智。不是我没有理智，但我也没有那么白痴啊。可是就是因为那氛围，就让你 OK， 因为你也摸得到了，你也感觉到，你也闻得到，你也吃得到嘛，你都体验到，所以会买。我老婆常说，没事就买一大堆东西回来干嘛？每次想我。”稍微有点后退啊！我当时怎么那么……我是现在出去，特别是去大卖场或Costco这种场地，千万不要让人家试吃，你千万不要吃。对，没错，在实体的事业里面，就是然后给你试吃，就体验行销嘛，抓住顾客尝试的心理嘛，这是很正确的。但是每个人的意志力不一样了。像我自己做业务行销工作，我多多少少对那些做业务工作者有点疼爱之心啊。我觉得我不说。对他如果就觉得不错，就会买，那是另外一点感觉啦。那氛围一定要很好，一定要去给他试。我讲我有个学生很不错，最近我孙子兵法班有个学生啊，是开化妆品公司的。其实开化妆品现在很累很难，很不好赚钱。他品牌才刚创立不到1年，但生意非常红火，但也就赚了一些钱嘛，品牌也做得非常不错。现在在东南亚，我要中国到东南亚产品去卖，才不到1年时间哦。那我就探讨他几个成功的原因啊。一，当然产品说白点这么独特性，几乎差不多大同小异啦，但有一点点小东西而已啦。那第二，他一直在打品牌，因为产品都一样嘛，谁的名气或名声被人家传颂就比较 OK 嘛，所以他自己在这方面蛮努力的，他在脸书上，就有做关键字广告，就花点钱买，那当然有点效果嘛。那第三个就是他厉害多就是他敢给你体验，让你试擦试用。对，他那一瓶好像。定价好像6000块钱，因为我有在用，所以我知道价钱6000块钱，6000块钱那是一样嘛，6000块钱也是一笔不小的钱了，然后敢不敢用？不敢用嘛，他要用比较敢用，大家就买了品牌，买 CD 啦，买什么 Next Factor 啦，或买那知名贵的人家都会买，化妆品像。你越贵越有人买，为什么？他有品牌在加持，但他牌子才刚创立不到1年，他为什么卖得好？因为他敢给你嘛，敢给你用，他没有说了，天花乱坠多好都没有，他说好了，
我讲一下它里面有这个东西哈。那讲这么多哈，不如你也试一下好不好？那要试吗？要试啊。那很简单，他就真的打开一瓶新的，一瓶新的吧，我就试，因为他用的好像那个类似粉底粉晶霜嘛，还帮你擦嘛，帮你擦，亲自帮你擦。啊，加上化妆水啊，加上什么帮你擦，擦之后很简单，使用前、使用后。对。啊，使用前就帮你拍照，来，开始弄之前啊，拍照，弄完之后啊，你看有什么不一样？就是差异性就出来，来查一下，然后就可以比较。就比较，你自己最清楚嘛，叫体验式嘛。没错，所以它都是在实体通路去销售。不是，它实体通路，那网络上它也有卖。我现在是聊它的实体通路，它跟别人有最大不同的，它敢舍。敢舍，有些人不敢给人家去用嘛，因为都是成本啊。对啊。所以我就说你很舍得，啊，有舍就有得，小舍小得了，大舍嘛大得了，不舍不得，对，说得好。他就这样子啊，所以现在这个体验式形象的年代里面，特别在实体的世界里面哈，手放宽一点，不要绷得太紧啊，因为任何一种行为都是口是行为。没错。通常来讲。敢舍，通常得到的比较多，所以他最近做不错，因为我也用他的东西，因为他是我学生啊，学生我也用他，所以我看起来最近气色还好了不少，因为我有查他那个东西，人家说博士你看起来好像最近元气好一点，我说不是元气，我说我有伪装，我查了一下人家的东西啊，那我为什么用他东西也是事先给我体验，那我刚开始也反对，男生嘛搞这个干什么呢？他说博士。反正也不要钱嘛，你试试看嘛，对不对？另外你给我指导一下，到底什么东西好不好嘛？我查之后，真的一比较，真的差好多，差很多。没错。因此在实体的世界里面哈，现在是个体验行销时代，非常重要。让他去感受各种感觉，闻起来的感觉，摸起来的感觉，还有什么？还有个吃起来的感觉，对，穿起来的感觉，对，装上去用起来的感觉。所以这个实体的世界里面。一个 top sales 就是他懂得舍得事先帮人家做服务，就是你讲的售前服务。售前，没错。另外一个售前服务我也跟你讲，我售前服务也是很敢做，像我以前我们做那个西药的业务代表，西药业务代表干嘛？西药业务代表就是卖西药给诊所、给那些医院，好不好？讲白一点他会随便跟你买个药吗？他也没吃过，他自己也没吃过，不是，但是他也没有给人用过，因为他给别人用，他就去买我的东西啊。那怎么办呢？但还是一样，传统的话就要跟医生说破嘴啊，说我们的这个产品里面含什么东西，说破嘴，但说破嘴就没有用。对啊。你说那东西多香多脆呢？方法很简单，就是试嘛 ，test。那时候我想到方法就是那个医生怎么说你也说不过他。讲那么多，讲就很简单。林医师，东西好不好吧？我就给你这个数量如果你感觉不错的话，你给你的患者试用看看。如果患者反应好，你再跟我买。我就给他很多的样品 sample， 算蛮多的。我跟你们讲，那个要给人家东西要什么？要大手笔，不要太小气。小气巴拉的话，反而更糟糕吧？对，所以就送。那东西真的是 OK 的，真的 OK 的。最主要是加上医生懂得去配，没错，很好。我以前在西药界就是这样，靠着送他的赠品，送他赶去。后来很多的这同行也开始模仿这个方法，包括当年，对不起我，请原谅老师因为那个当年你有没有听过香吉士？有。你还听过？你年纪很小你听过香吉士？有听过。那时候香吉士刚刚出来，真的不会卖，它只是台中一家很小的工厂，local 的工厂吧。最后他就学我们的方法，我的方法是什么？就给人家试嘛，他也给人家试了，所以他的东西摆在所有餐都让人家试了。所以就卖得比较好。这就是售前服务的一环。没错。谈谈看你们同行之间，或者你们用什么方法做好售前服务？其实很重要的就是像我们自己，像我从事网络行销、网络创业、电子商务这一块类型的，很多客户，你要帮客户做网络行销，他会有一个问题，就是说，
你到底行销有没有效？是，对不对？所以我们常常帮有些客户做，例如像搜寻引优化 SEO， 我们会跟他说，如果没有帮你做到第一页，我们就不收钱。是，这个也是授权服务一种，你等于提供了满意保证，或者是说，我们合作是1年的，但是你只要缴8个月的钱。前面4个月我们免费帮你做，优惠点也是一种很好的授权服务，因为这个等于是你在跟客户在做售前，他还没有决定要买单之前，你提供的一些价值跟诱因。你刚刚说，前面4个月我免费帮你做，这不错，这种免费做一很好，所以要售前，让你 test 嘛，对不对？不错，这个就是网络上面你没有办法让客户实际摸到或使用到，或者是像我们这种行销提供的是 service， 没有实体产品，你要怎么让客户有体验的感觉？就是你用 free 或者是用绑起来捆绑销售的方式，非常不错，给客户一些诱因，就是说，我没有做到你要的那个标准，没有达到你的那个 KPI， 我们就不收钱。这好方法，我们这谈的蛮多，当然我们要谈一下，售中服务、还有售后服务，好吧？还有其他引爆销售的一些关键，好吧？好，我们先谈到这，先休息一下，等一下后面再跟大家分享更多、更精彩的销售秘密。OK， 那拜拜，拜拜。